这个怪台凤凰路径一改再改，最快要到明天上午才会解除陆上台风警报。目前呢，这个凤凰台风雨浪不断上修，路径有没有改变？马上请气象主播建良带你掌握。建良。 是的，各位观众，马上带给你凤凰台风的最新动态。我们看到，原本台风的位置路径是相当多变，原本是由西半部地区由南到北贯穿台湾，不过今天早上呢，通过鹅銮鼻之后，受到地形影响，已经从西半部地区转向东半部通过台湾。不过影响台湾的地区大概还是没有太大的变化。我们看到，还是迎风面的南部还有东半部地区影响是比较大的。目前大概时雨量台东地区还是来到1个小时60到70毫米左右，1个小时下这么多的雨，这个雨势其实已经是相当的惊人了。那随着台风持续在北上之后，这个北部影响的时间倒是稍稍往后挪了一些。原本今天白天呢，这个雨势呢可能就会逐渐变得明显在北部地区，但今天可能就要等到晚上开始，甚至入夜过后，这个北部的雨势才会越来越大的。但相对来说呢，这次呢这个影响比较小的，就是在这个中部地区，因为台风由西半部转向东半部，这个影响台湾中央山脉就变成西半部的这个保护屏障了。西半部变成背风面之后，当然这个影响就会降得更低一些。不过山区的部分还是要稍微留意，还是会受到这个外围雨系影响，还是会有比较大的雨势发生的。好，接着我们看到这个雷达回波图就更加的清楚了。我们看到目前台风的中央位置大概在花莲、台东一带。那目前这个红色跟黄色的区域就是这个雷达回波比较强，也就是雨势会比较大的地区。那现在像是台东一带，甚至像花莲、宜兰一带地区，目前呢这个雨势都是比较明显一些。时雨量甚至来到60到70毫米，总累计雨量甚至有机会来到900毫米左右，所以提醒整个东半部目前风大雨大，一定要特别的留意了。那随着台风持续在北上之后呢，这个北部地区因为台风是逆时钟旋转，所以北部地区变成迎风面之后呢，这个晚上开始，北部地区这个雨势也会逐渐变得比较大一些，尤其是入夜过后，今天越晚，北部地区雨势就会更加的明显。那今天下最多地区就是在南部地区，那随着台风逐渐北上之后，其实你看屏东地区这个回波已经变得相当的少了，几乎只剩下绿色的区块，所以这个雨呢，南部地区就会晚上开始逐渐的停下来。那东半部地区呢，这个雨势都还是会持续蛮大的。那暴风圈预计在明天上午就会脱离台湾，那各地区这雨势从明天上午过后，甚至中午过后就会逐渐变小一些。好，接着我们看到今天到目前为止这个累计量到底下了多少的雨呢？我们看到主要还是雨势集中在这个东南部地区，还有南部这个东半部地区雨势是比较多的。但随着台风逐渐北上之后，这个雨势呢就会往北部地区蔓延，像是宜兰地区北部地区今天晚上雨势也会开始变得越来越大的。南部地区今天下最多的就是在屏东的太武乡，大概来到732毫米，台东金峰乡大概来到506毫米，另外屏东的春日还有台东的延平大概来到400到500毫米左右。那随着台风北上，北部地区的民众真的晚上开始风雨会越来越大了。另外呢，带你看到，你看很明显，中央山脉画一条线之后，因为有中央山脉的这个屏障所以西半部几乎是没有下什么雨，所以这次呢，西半部地区真的是背风面，所以影响是相当的小的。但提醒整个东半部、北部、南部地区真的要留意风大雨大的情况。那气象局也不断呢上修这各地区总累积雨量的预测。我们看到大概比较不变的还是在这个北部跟中部地区，相对来说还是500到600毫米左右。那东半部地区山区今天稍稍上修一些，来到900毫米。那先前呢上修最多的就是在南部的山区，原本是700毫米，现在上修到1100毫米左右了，已经上修了将近400毫米。所以这次南部地区山区的雨量是相当惊人，也提醒南部地区的民众真的要多加的留意了。好，最后帮你整理一下这个台风的小叮咛。我们看到目前台风大概就由东半部地区由南到北贯穿台湾，那东半部跟南部地区大概首当其冲，风雨是这次呢最大的。那北部地区晚上开始风雨也会逐渐的增大，尤其是宜兰还有大台北地区，暴风圈可能就要等到明天白天过后才会逐渐的脱离台湾。所以今天晚上各地区风雨还是相当的大，提醒你要特别留意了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台风动态，我们将时间交还给主播。